中国占领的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东突厥惨欺压破坏，各种人为灾难还在继续。34岁的马伊拉图胡蒂为了照看父母被中共政府抓捕入狱或关押在政治教育培训中心无人照顾的维吾尔孩子时，被当地警方抓捕入狱。根据最新消息，8月10日，马伊拉图胡蒂在监狱中因受到严重酷刑和其他原因，早早结束了年轻的生命。我们作为维吾尔 TV， 以沉重的心情向他祈祷。通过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主席多勒坤艾沙的不断努力，东突厥惨维吾尔人问题再一次引起欧盟成员国的深度重视，并向欧盟委员会致函，要求中共政府立即停止在东突厥惨政治教育培训中心的运作，释放关押人员，追究对破坏维吾尔穆斯林负有责任的相关人员等等。在中国侵略者占领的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东突厥惨，哈萨克斯坦人员为了逃脱中共政府的独裁暴政政策，部分人员前往哈萨克斯坦避难。9月5日，哈萨克斯坦民间阿塔图瑞克青年志愿者组织负责人塞尔克坚比莱西在阿拉木图举行的记者会上表示，中共当局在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东突厥惨抓捕入狱、关押了数百万维吾尔人及哈萨克人，送入政治教育培训中心，并传出大量遭受酷刑和折磨的消息。同时，详细介绍了中共政府以莫须有的罪名抓捕、关押哈萨克人的实际案例。大纪元9月6日报道，9月5日，美国总统特朗普再次打消迅速解决美中贸易争端的可能性，表示没有兴趣达成北京想要的贸易交易，但他表示双方会谈将继续进行。世界上2个最大经济体在针锋相对的贸易战中，已经对对方500亿美元商品征收关税。特朗普政府正在准备对另外2000亿美元中国进口商品加征关税，而中国宣布对价值600亿美元的美国商品加征5%到25%的报复性关税。8月29日是禁止核试验国际日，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表示，全面禁止核试验条约在核裁军和不扩散制度中发挥着重要作用。他通过限制核武器的发展来促进国际和平和安全。古特雷斯表示，核试验的历史是痛苦的历史，全球2000多次核试验的受害者通常来自世界各地最脆弱的社区，破坏性后果包括对环境、健康、粮食安全和经济发展的影响，并不受国家边境的限制。